五分，其中包括小巷被装扮一新，成了花的世界，灯的海洋，欢乐喜悦之情荡漾在人们的脸庞。素有花城美誉的广州，节日前夕花团锦簇，造型各异的花坛布满了主要街道。在喜迎国庆的日子里，全国各地举行了丰富多彩的文化艺术活动，文艺舞台好戏连台，人们载歌载舞，尽情表达对祖国的热爱和对美好未来的憧憬。这是中央台综合报道的。新闻报告完了，感谢收看，再见。